Renka 来自泰国曼谷的老虎，有着十余年的制琴经验，专注于小规模手工制作，将匠心倾注于每一把琴，选料讲究，细节精湛。我有幸拿到了两把 Renka 的代表作型号，并进行了为期两个多月的深度试用，期间也参与了我多期节目的录制。还是他感觉很像泰国国汤冬阴功，也许有的人第一次吃会觉得不习惯，但当你喝到第二口的时候就会爱上它。冬阴功汤看似只有酸辣两味，出尝难点，细品起来却似有百味饶舌，复杂的香辛调料造就了它层层叠叠的口味，很难一口就能尝出它的精髓。Renka 也一样，弹惯了传统复古的琴，初次拿起 Renka 还是会觉得其音色过于现代和冷峻，但经过短暂的适应后越用越喜欢，其声音品质很 Hi-Fi， 清晰通透，弦与弦之间音符的分离度非常好，明亮且集中的频段能在录音中很容易找到合适的位置，调节音色时也异常的省心，同时音准的稳定性大赞，毕竟用的都是一线品牌的配件，出厂弦距12频仅为 1.5 毫米，状态完美，舒舒服服用了两个多月，我从来就没调过。每一把 Renka 都有自己独立的证书和编号，照片也是独立拍摄的，是表明了每一把 Renka 都是被特别照顾的，有别于流水线下的量产琴，对细节的专注程度也是量产琴不能比拟的。证书有详细的配置单，可能是我见过信息最详尽的，让你随时可以拿出来参考。不过比起配置，大家一定更关心琴的音色如何。既然这两琴有着越卤越爽的属性，那不如让我再爽两首曲子吧，顺带给大家看看一下它们的配置。
下面我在音箱参数不变的情况下，琴直接换成 Green Reaper。在 Green Reaper 的配置单里，我看到了非常有意思的电路设计。它的第一档和第五档是双线圈的串联电路，也就是常规的双线圈电路，而第二档和第四档则是双线圈的并联电路。并联后音色会变薄且输出变小，通常用来模拟单线圈拾音器的音色。下面我们再听听它的音色是怎么样的。为了平衡单双线圈拾音器的差异，我会分别给两种拾音器使用不同的 EQ 设置。接下来的演示里，我增加些高频，低频减一点，中频也减一些，以获得我觉得比较正确的音色。
Crunch 演示，直接使用的是音箱上的 Crunch 通道录制。Gay 的演示直接使用的是音箱上的 Extreme 通道录制，并使用了 Jam 的 Lucid Dreamer 作为推子。
始于颜值，忠于品质，是我对 Renka 的使用体验。其制琴水平已经相当成熟，对木材搭配的判断和现代音乐的需求的理解是到位的，并且他们不是照搬前人的图纸去做琴，而是站在巨人的肩膀上去创新和突破。在一些细节，比如琴体结构和拾音器的制作上，都有自己独到之处。 RT 系列是现代琴 Super ST 的另一个选择。 A Green Reaper 有着更多 Renka 自己的创新，在现代琴失真音室中有着极佳的表现。希望这个视频能帮助到大家去了解这个新品牌，在选购时能多一份参考。感谢大家能观看到这里，咱们下次再见。